兄弟们，这台车的毛病可太奇怪了，你听好了。如果你的车也遇到了这种情况，千万别被忽悠了。如果你去修理厂维修，他们会让你更换雨刷片、更换雨刷臂。今天呢，我来教大家一个方法，不用花1分钱就能解决这个问题。咱们首先抬起雨刷片，然后呢抠开这个盖子，往下轻轻一拉，就可以取下雨刷片。然后把雨刮臂轻轻地放在挡风玻璃上，检查一下雨刷臂，你会发现它跟挡风玻璃没有完美的贴合，它有点变形。这一侧明显没有问题，而这一侧就已经翘起来了，这就不正常了。这也是导致雨刷片刮不干净玻璃、异响跳的原因。而解决方法也特别简单，咱们只需要找一把1字的螺丝刀，给它别一别就行。看到没有？现在两侧都已经贴合的比较紧密了。最后啊，咱们再把雨刷片给它安装回去。好，这就安好了。现在雨刷臂已经处理完了，刮片也安装好了。接下来咱们就上车试一下，看看响不响。我说一会儿不响的话，老铁们别忘了给我点个小心心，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啊！我现在来试一下，听到没有？异响已经消失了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你学会了吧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